今天来到海边啊，非常的幸运的让我碰到了一个竹节称王的动物啊，它不是称王啊，是竹节称王，嘿嘿嘿，可把我激动坏了啊！这东西啊，既好吃又好玩啊！我这赶紧的拿出咱家独家小配方给它打上啊，记得有暗号才能出来哦，丢，哒哒哒哒哒，嘿嘿！我看别人家的小朋友啊，都有好多的小红心，我能不能也有一颗呀？啥？没有啊？没有的话，加上一个关注，我带你赶海抓海鲜喽！